洗衣服、收拾、采购东西的一天吧。拆开我的小杯杯，这番茄都好了，太棒了。非常的难过，慢慢哦。哦，这是我今年夏天吃到我觉得最好吃的冰淇淋。我们现在已经换大床了。我跟你们说，我觉得哥本哈根的这个，哇，好嫩。Good morning， 今天早上不知道吃什么。嗨，刚去后面冰箱翻了一下，准备吃点这个，然后看今晚要不要吃个手抓饼吧。不出意外，又是洗衣服，然后收拾、采购东西的一天吧。这个紫薯样子的小包。I know, right? We're back. 拆开我的小杯杯。我都忘记了，我们把别人给我们飞机上的餐食带回来了。哦哦，耶，这个可以当我们的早餐吗？可以，把它吃了吧，我可以吃这我要个。吃我的牛角包，我要吃我的牛角包。这是还有我们带回来的croissant。天哪，看着这个袋子，它背景是我们家，好奇怪啊！我们终于回家了，耶！现在要喝一杯我们从那边带来的咖啡 Prologue。看一下这颗 Anderson and Maillard 的牛角包，昨天带回来放包里，一直没吃，现在已经包浆变扁了。昨天早上还在哥本哈根的早餐店买的牛角包，今天早上我坐在家里面吃。我皮肤变好了，变得超光滑。哦，为什么会这样呢？不知道，可能我适合旅游吧。不知道你说的可能是不是那边吃的太干净了？有可能啊。但是我每天都在吃这种糖油混合物，这种早餐。我已经把箱子都收光了，准备洗第3轮的衣服。然后这是我刚才拆开的，我们在那个 Design Museum 买的2张小卡，一个是这个椅子的，还有这个是它现在的一个临展，还蛮可爱的。然后还买了一个这个磁铁，这次我们好像没有买丹麦的，就是那种哥本哈根城市的吸铁，因为我每次去一个新的地方都会买。But this will do， 反正丹麦就是也很多设计的东西。OK， 来贴上去了。上午已经现在收拾的差不多了，我们刚吃完午饭，今天晚上呢准备多做一点吃的，因为出去旅游嘛，就是小朋友也吃的不是很好，然后我们也都吃了很多白人饭，所以想说多做一点好吃的给小朋友。然后今天我准备第一次做这个黄鱼片，我想把它就当做我之前做那个红烧黄花鱼的那种味道来做。我准备先还是让那个工序给它炸一下，然后再调那个汁给它烧一烧，应该就差不多了。然后刚才呢我也发了一个面，我准备做那种小的餐包，然后就是我们大家都可以吃，开也可以吃这样。没有理好的。高压锅这个好了，直接脱骨，但是我准备再给它收汁，因为每次我觉得高压锅出来了，收了汁更好吃。上次买的那个锅还没有用过，今天正好。刚才第一轮摘的番茄，哇，因为我们走了1周，这番茄都好了，太棒了。
还要会撒娇了是吧？哦哦，Daddy。Stop。好了，乖乖做了。今天的肉肉我只能吃这么多。他回来开始减肥了。然后一碗饭。但是今天做的番茄炒蛋这些比较多，因为他明天上班了，可以带饭。开始吃了吗？喂！哇，那个没有吃，好好吃啊！因为对，一口一个是不是？我觉得比那个一条鱼好吃。一条鱼肉比较大，也比较爽。我要看。慢慢吃嘛，你这一口吃干了2条鱼了。我快吃完了。你等它凉一下，是不是？哦，看也吃鱼。好，加上这个肉了。入味。好好。回家吃饭，金窝银窝。猪狗窝。真的。吃完晚饭，做下今天面包吧。我今天可能牛奶是不是冰的，所以它一直没发到2倍大，现在差不多了。然后我这个盘子我估计放不下24个，所以我又拿了一个盘子来。感觉开亚还有一点时差，它其实挺棒的了。昨天我们回来就是一直睡，然后睡到早上大概6点过吧，然后我们成家。妈妈准备做面包，做好明天早上你可以吃啦。可以带去学校哈，然后他今天中午睡了大概2个多小时，关键是他还不想起来，是我进去把他叫醒的，我怕他睡太久了。我刚才吃晚餐的时候，他没有特别好好吃，可能有点困了，还一直在说他要睡觉。已经第1天已经很棒了，我觉得我们大家回来这个时差还行。然后这次我们出去，就是迪伦带他带的蛮多的，所以他是超级黏爸爸，最近很好。今天已经是周五啦，我感觉我们的时差倒的还行，因为我们回来晚上就挺晚的，直接就睡了嘛，所以早上起来，昨天一天都还好，可能到晚上8、9点吧，我渐渐的觉得有点晕晕的。今天早上我大概可能5点过我就醒了，然后就没睡着，反正快7点的样子我就起来，因为要弄小朋友去上学嘛，他们今天就该上学的上学，该上班的上班，迪伦已经走了，然后今天早上，迪伦把我新买回来只用了1天的杯子弄裂开了，不知道看不看得见这里，看有一条这个裂痕。当然他也不是故意的，就是他弄咖啡的时候，他接咖啡那个 espresso 东西砸到这个上面，直接它就很脆，就直接裂开了。今天早上真的是非常的难过，我就买了这么1个杯子，早知道我就多买2个。唉，我就只用了1天。我真的，我当下我已经不知道该怎么骂他，但是，唉，他也不是故意的，然后我也没有办法再买一个就。
岁岁平安吧。一上午都在努力的剪视频，虽然明天应该是发不了这个视频，但是希望可能够尽快吧。但是我昨天才突然反应过来，明后2天都是周末，我还要带娃，所以这个视频要下周发了，而且这个 vlog 应该会比较长，我准备可能分个上下集吧。So， yeah。妈妈的菜到了，你可以帮妈妈一起拿吗？啊，哎呦，你抱那么重的桃子吗？哦，真的假的？慢慢哦，哦，这么厉害的吗？哇！Oh no， 居居嘛。有点重。哎，你给我下来，踩在我的菜上了。哎呦！你可以拍这个吗？哇，下面这个好重。昨天在微上面下的单，今天终于到了。我现在基本上每周至少1次吧，因为我现在就是都没有再专门跑去超市了，因为时间没有，这个就很方便。而且我觉得微上面商品也很全，不时的也有很多新品。今天呢也有很多我平时会回购的东西去跟大家分享一下。那要感谢微赞助今天的视频，他们现在呢这是9周年的活动，很多商品都会有折扣。大家如果看到我买的有什么感兴趣的，也可以去看一看。先把这一箱桃子放到旁边去。哎呀！小朋友吃了2口，这种脆脆的桃子超好吃，放冰箱里面冰一下更好吃。先是2个冷面，现在夏天就最是吃冷面的时候。然后那天我一个朋友给我推荐了这个牌子的冷面，所以我就也买来试试看一下这个冷面有没有比我喜欢的这个好吃。这个真的很好吃。然后我自己呢会加卤牛腱啊、番茄、黄瓜丝，再加一点那个韩国泡菜，反正你自己喜欢吃什么就往里面加什么就好了。关小二的糯玉米，凡是我吃过，我觉得这种包装里面最好吃的，之前还一直断货了，我看到它有货就又买了一点。这个锅巴也是别人推荐给我的，我没吃过，但是想说买来尝试一下。新买了砂锅，我准备做这个寿喜烧，所以买了一个这个寿喜烧的酱料，然后也买了很多就是做它的配菜什么的。这个好像是他们的新品糍粑油条，早饭的时候可以试，空气炸锅、油炸、烤制都可以，准备哪天早上来试一试。中午的时候我自己如果一个人吃比较简单嘛，我有的时候就是煮点饺子啊，热点这种像烧麦，自己就是会放一点醋、酱油、红油，然后再蘸这个，超级香。这个馄饨也是我的必备，它里面其实有自己的调料的，但是我自己呢一般会做一个那种酸辣口的调料。这个牛腱基本上每周都在买，就大家看我如果做卤牛腱啊，都是用的这个。然后这个鸡腿肉呢，它是去皮的，就是做盐酥鸡啊，或者给小朋友做一些吃的，很方便。这个是我这次新买的这个灯影鱼片，想说可以拿来做类似水煮鱼啊、汤锅之类的。福州鱼丸，还有这个建水包浆豆腐，好像说这个超好吃，就是稍微烤一下，应该蘸个蘸水，超香。不知道为什么最近就很想要吃这些水果，除了刚才买的桃子，就是还有香蕉，然后还有个西瓜。这个应该是墨西哥产的一个荔枝，开始我买的时候还不抱什么希望，结果它超级甜，然后开亚也很爱吃，他现在也会吃这个荔枝了，因为每天给他学校里面带饭，我都会至少带1种水果嘛，老师带什么香蕉、西瓜什么的也很无聊，所以他现在也会吃这个荔枝，他会自己剥壳。然后呢就是很多的蔬菜，豆苗还有这个小青菜也是必备，随时煮个面啊，或者加在菜里面。特别是出去玩，每天都在吃白人饭，真的是很想念吃一盘这种炒青菜或者煮的这个豆苗。还有这个火锅肥牛片也是，如果中午煮面的话呢，我就会再加一点肥牛片和这个豆苗，还有就是葱香菜啊，这些都是必备。最后又买了一个这个伊利苦咖啡，冰淇淋包装过来都是有这种冰袋的，就是完全不会化，大家不用担心。还有一个就是虽然这次我没有买，但是这是我今年夏天吃到我觉得最好吃的冰淇淋，是这个喜茶的多肉葡萄。它其实有3个味道，应该是芝芝莓莓、芒果，然后还有这个葡萄。然后他们好像下周吧会补货，它外面是有一层那个茶味的，然后里面的那个水果味也不会过甜，最下面呢有点像那种奶盖的奶油味的。反正我觉得就是一个冰淇淋里面的那个层次非常的丰富，我很喜欢吃。
那我也会放一个 We 的链接在下面的信息栏，大家感兴趣的话可以去看一下。趁他们9周年有折扣活动的时候，可以去下一单。我现在要去吃这个娃剩下的桃子，然后去陪娃洗澡、睡前仪式啦。周末又是我自己带娃的时候，看我能拍多少 vlog 吧。晚安啦。迪伦还在的时候，我跟他一起把给开亚买的这个新床拼好了。他那里有一个以前的应该是那种网络的盒子，然后迪伦应该会给他换一个这个口给他封住，但现在这里是没电的，所以大家不用担心。今天上午呢，我就带着开亚一起给他稍微布置收拾了一下，这个也洗干净了，这是重新挂的。这边把他的桌子就是重新的收拾了一下，换了一个摆的方法，还没收拾完，不过现在大差不差吧。先这样一点点来吧。昨天晚上是他第2天晚上睡这个床，反正他就直接 transition 了。我今天还在跟迪伦说，我觉得开亚可能是一个高需求高回馈的小朋友。第1天晚上回来跟我们睡的，然后前天和昨天都他自己就直接就睡了，就也没有什么问题。我们现在已经换大床了。今天晚上和开亚的晚餐又做了这个三文鱼，今天鱼皮完全剔不下来，所以有点失败，上面还有点肉，不过看起来很焦香。然后我们自己的番茄，还有一点牛油果，他的话就能吃多少吃多少吧，我也是其实。开亚要吃吗？今天的早饭，黑咖啡。开呀！先来一口咖啡。我开呀先。A B C。Sing with me。每次星期天，因为小朋友跳舞是大概中午11点半的课，然后回家就12点过了，所以就在做饭，然后他就挺饿的，所以每次周天的中午都一顿慌乱。现在终于睡了，然后该我吃午餐了。这是昨天晚剩的三文鱼，然后下面点了一点沙拉，然后我还热了一个那个糯玉米，先尝一口，好香。Cody Sanchez. What's his name? Say hi。下午他睡醒了午觉，现在我给他安排在外面玩水。天气挺热的，但是我们院子里面这边，不能，不行，给他把这个灌满了水。他那边还有一个玩水的，我本来想给他把那个游泳池冲上的，但我找不到那个充气的，所以先玩这个吧。Good morning。回来我的首饰包都还没有打开收拾过。昨天生理期加上前一天晚上，迪伦在外面除草，可能有点吵。就是生理期，然后加上前2天没有睡太好，应该是前天晚上吧，睡了可能大概4个小时不到。然后正好小朋友昨天星期一上学了嘛，所以昨天就给自己放了个假，稍微休息了一下。加上生理期，就整个人很没有气色。但今天我觉得我已经满血复活了。现在呢，准备要出去一下，待会儿要去见一个长辈的朋友，戴一个耳环吧。我跟你们说，我觉得哥本哈根的这个后劲儿还是真的挺大的。今天早上我都还在看别人的哥本哈根的 vlog， 就是会有一种不一样的感觉，你知道吗？就是我在去哥本哈根之前做功课的时候，看了很多别人的那种 vlog， 去过了那个地方，然后你再看，就是有种这个地方我知道它在哪里，就是那种感觉会不一样。然后就回来之后，对我就是从各个方面，不管是穿衣打扮啊、审美，然后家居，还有吃东西，就是各个方面都还有一点点小小的影响，就是思想有一点点转变的感觉，就还蛮神奇的。因为金叔和蘑菇他们，就我们走了之后，他们还在待几天嘛，就跟他们聊天的时候，看到他们发的图片就好羡慕，希望自己还在那里。
今天晚上准备做冷面吃，然后还有一个这个小肥羊的这个羊肉串，迪伦准备在外面给它烤了。备菜准备差不多啦，到时候想放那个辣白菜可以再放一会儿。你要这个你吃面面一定要带围兜哦。甜甜的面面，甜甜的，嘿嘿。哇，好棒哦！棒。你喜欢的黄瓜要不要 ？QQ。哦 no 啊，哦呦。太好吃了。太好吃了哈。好好吃啊。好好吃。要不要带围兜？妈妈不用带，对呀。他要带。对。现在长大了就可以不带了。好香啊，这个牛腱，而且就是我又泡了一个晚上，第二天再拿出来的。太好了。好好吃，炎炎夏日吃这个太爽了。哦，这2根就够了吧？就是我们一人一根。对。试一试这个油条。哇，外面脆脆，然后里面又有点糯糯，加个芝麻很香。今天晚上我们准备做寿喜烧，迪伦在家，所以就可以做个这种小火锅。如果我自己一个人的话呢，可能就算了。先准备开始备菜，到时候放在里面一起吃。好。吃的肉了。我吃了。哎，要吃。喵喵喵喵，现在关不了。累死我了！一个全铸铁的，然后可以烤肉的东西，就可以把那个炭放在这个底下，然后那个炭灰呢就会落到这个下面去，这个下面就可以控制那个火的大小，下面就可以烤羊肉串啊、烤蔬菜、烤牛排，炭火烤。试试看用这个能不能把炭点燃。你洗手手了没有？有烟出来就有那个味儿了，还配了一个小调料。哇，等一下，火起来了！耶，太好了！哇，羊肉串，有点那意思了，有点那意思了。要这样子横着这样吃，好吃，好吃。妈妈吃一个，谢谢哦，谢谢凯阳，妈妈吃一个，妈妈放在这儿哈。看看我们的锅，哇哦！哇，下面有太棒了吧！来咬住，好，拉，
往这边拉。哦，对啦。好棒。哦，真的有那个炭香。我们就不弄蛋液了，因为我觉得我们家蛋液达不到那个标准。味道好好吃。嗯，香。那么饭也好好吃。你说呀？哇，你们太厉害了。哇，白菜很好吃。用的那个寿喜锅的那个汤料。基本上算是吃的干干净净，剩了2块豆腐，我全家吃的饱饱。今天这顿很棒。好了，下来了。爸爸。啊 I did it. Don't hurt me. I got it. Yeah. 回家吃西瓜了。好甜。对着我的 sourdough， 准备做面包，不做披萨了。然后这个是我昨天就发上的，今天都已经又揉了几次了，现在已经到快最后了。我准备现在把它们分成2份，然后放在这种就是篮子里，再发一发，最后再烤。不错哦，鼓起来了。做 sourdough 面包太麻烦了，这时间就是花 like 2 days。哇，2、1，呵呵，成功了。今天晚上要做 chicken katsu， 这是我已经准备好的鸡腿肉，我已经用盐跟胡椒码好了。炸鸡排，好嗨哟！这个东西，吃完。外面有没有吃掉？哇，好嫩，可以吃。好吃吗？大口，你看爸爸。快赶上那个沙威夷那家了。哦，你说那个梅林？我来吃一个，我现在全身都是汗。我帮你。在那个炉子旁边太热，炸东西就很热。好好吃啊！好吃，好吃吗？好吃吗？ Can I get a thumbs up？Thumbs up。我没有。好吧，好吃。面包也烤好了。连喝这里吗？哇，我都没有什么气孔，天哪！我主要这次我用的是那个 bread flour， 它应该是就是用普通的 all purpose 就可以了，所以可能有点高筋。我已经买好了要做这个面包的面粉，下次再试一试。